直线创建工具。首先，我们来讲解直线的捕捉与追踪功能。默认状况下的 SketchUp 捕捉与追踪都已设置好，在绘图的过程中可以直接运用，以提高绘图的准确度与工作效果。在 SketchUp 中可以自动捕捉到直线的端点和终点。此外，将鼠标放置到直线的终点或端点，然后在水平或垂直方向上移动鼠标即可进行追踪。通过对直线端点与终点的追踪，可以轻松地绘制出长度为其一半且与之平行的另一条线段。结果如图所示。接下来我们讲解线段的拆分功能。首先绘制一条线段，选择创建好了的线段，单击鼠标右键，选择拆分命令，默认将线段拆分为两段，向上轻轻推动鼠标，即可逐步增加拆分段数。结果如图所示。至此，直线创建工具讲解完成。